自从川普签署了人权法案之后，中国也是开启了一系列的反制措施。北京时间11月30日，据南华早报的报道，中国当局已经证实逮捕了两名持海外护照的人，原因是他们支持了香港的抗议活动。南华早报援引了广州日报的报道称，在10月31日，深圳国家安全委员会以非法提供了国家机密和为外国军队从事间谍活动的罪名，逮捕了台湾男子李孟初。报道称，李孟初是台独组织的核心成员，他于8月份赴港从事反大陆的活动，在香港制造混乱，并且潜入内地获取军事的机密。中国当局此前曾经表示，他们正在调查李孟初危害国家安全的活动。据悉，他在进入香港之后失踪，但是当局相信他是在8月份越境进入深圳的。那么据报道，他散发了大陆军队在香港附近集结装备的一些照片。与此同时，北京时间11月26日，广州国家安全委员会以资助危害国家安全的犯罪活动的罪名，逮捕了一名伯利兹人李亨利。据有关的部门称，李亨利曾经以商人的身份在中国生活，长期为美国的反华组织提供资金，帮助组织和个人危害中国国家安全。他被指控支持那些从事反对中国的活动，并且在香港制造混乱的势力，以及与外国势力勾结干涉香港事务等等。但目前还不清楚这名伯利兹公民是否一位华裔。据悉，伯利兹是与台湾保持外交关系的15个国家之一，他与北京是没有外交关系的。北京一再声称，香港抗议活动的幕后黑手是一些西方国家。中国外交部驻香港代表在11月17日的一份声明当中表示，美国国会一个委员会的年度报告揭露了反华势力的邪恶意图，该委员会负责监控中美关系对国家安全的影响。外交部的声明称，该报告提供了可靠的一些证据，表明美国的反华势力是香港混乱现状的背后黑手。声明还说，这份报告暴露了在美国反华势力的邪恶意图。同时，中国外交部长王毅和其他的中国外交官也一再指责外国势力是煽动香港数月的暴力事件的推手，但是美国反驳了这个说法。此外，此前在今年的8月份，英国领事馆工作人员郑文杰在从深圳出差回到香港途中被拘留了。10月20日的 Facebook， 他发了一个公开声明，他声称在被拘留的两周当中，他受到了严刑拷问，内容涉及到了英国在香港抗议活动当中扮演的角色，以及他自己在香港抗议活动当中的角色，还有他与参加抗议活动的内地人的关系。